常客的车友啊，都特别可爱。昨天呢，我在菜市场买菜，然后那个在车上等人，过来一个黑色的坦克，应该岁数比我小啊，兄弟下来了，然后绕我车转了一圈。兄弟第一个问题问你平时在哪玩啊？你那后边贴着那个坦克军团什么什么的啊？我说平时都自己玩。那小伙子说自己玩多不安全呀、啊？你知道我们那个军团里边，我们那个有一车坏了，坏巴拉吉林了啊，从我们这儿改的，改完之后呢，那个改装店老板直接连夜去巴拉吉林救援去了。你有什么事儿都能救援你啊？给我逗的，然后呢，然后又聊说平时你去哪玩？我说平时我自己就是瞎溜达，也没准去哪儿。然后你问我玩过沙子吗？我说沙子我玩过。我说你去哪儿啊？永定河，我们去了永定河玩沙子。哎呀，我说太可爱了这哥们。我说好，后来看我车说聊改装，他说我一会儿我去换那个减震器，换一个什么什么的减震器。后来就看我前杠，说前杠多重啊？我说13公斤。啊，这么重，这13公斤。后来我就又跟我聊晕了，13公斤还重啊？啊，说可能玩法不一样。我说我玩的我就是旅行啊，就是旅行。我觉得现在坦克的这帮小车友都特别好，都天真，喜欢玩，喜欢聊天。希望下次还能跟那个小哥们见面啊，斗一桩了。